来的时候我们的肉肉 流程的时候也知道他今天嗓子不太舒服，所以我们就清唱几句好不好？对，不好意思，麻烦说你麻烦我能开，不拘小姐大胆摇摆，麻烦说你不需要听话，他们的酒都太不像话。我希望大家都能爱我们的肉肉，爱刘宇，好不好？我们期待他的新作品，每个人都要去听他的演唱会，每个人都要去买他的专辑，好不好？好，再一次来我们的肉肉到台前跟大家打个招呼，再一次我们近距离的合个影，好不好？对，好，来，要不要现场给你正面拍一个这个照片？对对对，来我们的。